我老公经常睡觉打呼噜，把自己憋醒。昨天不是去医院检查了吗？看他现在已经回来了，给他开门。哎呦，从窗户跟前都看见回来了，咋说的？这回麻烦了，得动手术回来。真的假的？我能哄你不？上家里来，快过来。昨天检查了一下，说是暂停性呼吸症。你看大包小包的拿出来这么多。这都是开的药，开的消炎药，还有喷鼻子里边的。昨天在那睡着医咋说的？昨天我就睡着医啊，做这个睡眠检测，这报告都出来了，你看看。哎呦，我也看不懂呀。昨天睡着医啊，总共睡眠时间为288分钟，这个睡眠效率达到了60%以上了。最长呼吸暂停23秒2。这20多秒都是憋着起来。那都是20多秒不喘气，硬憋20多秒。那咋没把你憋醒呢？那我也不知道呀，睡得迷迷糊糊的，睡着之后啥都不知道。那你要这憋1分钟不就麻烦了？你看还有一个低通气77秒了。这个低通气是啥意思呀？医生给我讲解的不，就是我沉睡的时候，就这个呼吸慢，就是微弱，就是能时长到77秒。你回来我跟你说，你可别喝那些酒了。那跟喝酒能有啥关系了？能啥关系？那不会没关系。你咱呼呼的喝酒睡着了，你俺不担心吗？跟那不搭嘎的事情，你还往凶往扯。你喝多了，你再吐，然后你那睡的一喝酒深睡，知道吧？肯定有关系啊。真是。人家医生说了，就是让我哎呦，人家说了，上卧的会这边是窝，那边窝，就是枕头吧放的低的，可别睡高枕头。关键你睡着你也不知道呀。你迷迷糊糊的，那你都睡了，你根本都不注意，这咋着都不注意了。跟喝酒不搭嘎。哎呀，你可那下注意点吧，你别这样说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能不喝你就别喝了，你这马上都快要做手术了。我跟你说的不是的，不动手术，医生说的不，现在不到这个程度了。那你现在是轻微还是中度啊？就是中度了呀。哎呦，再往后那不就高度了？中度了我还没达到了。哎呦，那没达到了，你这还得注意点呀。等你达到都晚了，大哥。哎呦，我这不是能开了点药，这不先吃了点药，消炎喷鼻子里边完了得吸肉，这个是真的。然后锅里边口腔里边包括这个扁桃体，还有这个叫垂腺体外的都正常。呼吸睡眠暂停综合症符合，最低血氧饱和度中度。我现在几个月憋一回，就是如果说1个星期能憋个2、3次，那都属于中度了。所以说那个时候都得带呼吸机，我现在还不需要带了。我跟你说，你注意点吧，还是注意点好。我跟你说，回来你吃完饭之后，你多上外边溜溜去，锻炼身体，呼吸新鲜空气也好。除了有了小屋之后，你看我出门也没有时间出门，别跑溜了，别跑步了，都没有时间了。哎呦，他睡着你就去就是了。还是个大忙人了你。俺有了小屋之后，可把我给馋回了，是真的。你别往俺小五身上赖，对吧，小五宝宝？哎，我跟你说。你别吸烟了，一会蹲里吸烟去了，一会蹲里吸烟去了。你不吸烟也好点不？我有点病都是烟酒上面都能给吃着了。差不多。一辈子就这一点爱好，你说再把这个一记录，人活得还有什么奔头？哎，你少吸点好吧？多了。哎呀，对你身体好，你这人咋还不听劝呢？真是。能戒了就是了呗。这个咋戒呢？吸那么多年了，你咋不说？我看孩子弄的，咋不说？我看孩子累的呀？你总往去给我吸烟喝酒嘛，出吃。看孩子，你这抱着玩还有多好啊？抱孩子全当你锻炼了。那一夜一夜的喂奶，醒多也会，你都不知道。哎呦，委屈很了你。检查了一下吧，他这个打呼噜还不是扁桃体引起的，扁桃体是正常的，可能是因为他鼻子引起的。说鼻子这个里面是什么过敏性的鼻炎？对，有一点鼻炎。怎么搞的，小五？而且他每次睡觉哈，他都是张着嘴巴去呼吸，你不能把嘴巴闭上，用鼻子去呼吸吗？那你睡着之后你也不知道呀？我知道了，可能就是因为你鼻炎，你鼻子呼吸不通畅，所以你张的嘴巴。不是，他也不知道什么事，他自己做综合症是咋回事？就打呼噜了。行，还注意点好吧？你想干嘛，宝宝啊？想说说话，想上上镜。想让你爸别吸烟了，别喝酒了，天天搂着我睡觉，熏着我了，是吧，小五？哎呦，呼噜还怪响嘞。但是他睡觉哈，打呼噜声音真的特别的大，就他在这个屋睡，我在隔壁屋睡，俺这整个家就能听见他的呼噜声。如果要是喝点酒，就更别提了，那简直就是震耳欲聋。哎呦，昨天我看很多姐妹们说，你们老公也是这样的，睡觉就打呼噜，建议你们去检查一下哈。如果没什么事的就放心了，如果要是像他这种的话，比较严重的哈，还是要去看一下比较好。好，今天就分享到这了，我要带着俺们家孩子去洗澡了，拜拜。